Hello， 大家好，我是 Eva， 欢迎来到频道。今天的影片呢，主题是画这个妆容，然后这个妆容的重点就是在于底妆是那种很薄、很透气，然后带有光泽感，可是不会油的那种。对，然后我现在是晚上，我拍影片的时候是下午，白天的时候，所以是用自然光，然后现在是用那个 ring light， 所以看起来会比较不一样。对，因为我当初就是电视没电了，所以就是没有办法录这个 intro， 然后现在才录。那如果说你想要知道怎么样才可以就是画出完全不会厚重，然后很服帖，然后就是蛮适合，我觉得就是你皮肤稍微比较干的人画的这个妆容，那就请继续看下去吧。首先呢，我要先上那个化妆水，那要用的是这个 Revolution 的 Super Fruit Replenishing。Essence Spray， 这个呢我已经用快完了。BB，OK，、okay， 嗯，想要吃香蕉，你乖乖入镜就好了。过来，过来这里，啊对。小 BB 你好可爱呀、啊！来，你入镜喽，自拍好不好？没有东西了啦！上完化妆水之后呢，我要上这个是维嘉的 Swiss Vita 的 Functional Repairing Cream， 它就是修护霜。那维嘉是一个算是医美的品牌，然后他们的单价虽然说就是你知道医美的价钱，可是呢他们很常在做活动，你在他们做活动的时候买的时候，其实他价钱跟开价就差不多了。然后我很喜欢他们的这个修护霜，我就把它当作是如意来用，它不会太过滋润，你知道吗？我觉得很适合在上妆前使用。OK， 再来要上呢妆前乳。那因为今天要上的妆感是那种带有光泽的，所以我会选择这种带有一点点珠光的妆前乳。那这个是来自 Essence 的 Fresh and Fit Awake Primer Healthy Glow Pore Minimizing Effect， 然后它里面有添加维他命，还有就是 Cranberry 是什么？ Cranberry 是蔓越莓吗？还是什么桑葚的那种精华，就是他们从水果里面萃取的精华。我的肤况已经改变很多了，我之前算是混合，然后混合会出油的，可是后来就越来越干了，你知道吗？我觉得我现在就是算正常，然后可能比较热的时候会一点点出油，可是现在出油的状况我觉得是那种很刚好的状况，就是不会让我觉得太过油。我现在几乎都不用再补妆了。 Anyways， 我就把它挤在手上，差不多这样一点点的amount， 然后就用点的方式。通常我会用刷子上，那因为今天这个妆容就是我觉得很适合就用你的手上，但记得要先洗手就对了。粉底我要上两款，没错。首先第一个是来自 NYX 的 Born to Glow， 他们的天生光感持久粉底液，那色号是 10.5 Medium Buff。 第二款呢是来自 Flower Beauty 的 Light IllusionLuminating Makeup Nude Skin Feel， 这个呢是来自那个 Drew Barrymore， 就是美国一个好莱坞的女星她创的品牌。对，那它的包装超有质感的，可是呢它是开价式的，然后他们家的东西算是开价价格偏高一点点的，可是他们东西就是质感都非常好，我觉得他们的 CP 值算是还蛮高，只可惜在台湾买不到。对，那这个是我去英国买的，但我相信在虾皮或是你找人代购其实蛮方便的啦。然后我就是要先就是挤，跟刚刚的好爽，色号是
M1 Natural Beige， 然后我挤的那个量哦，你看都这样一点点而已，然后就是稍微的用你的手，然后把它给它有温度，然后用点的方式，就是在你的脸各部位这样稍微点，让它均匀的分散，差不多之后就开始用手推。这样之后呢，其实我刚刚就应该要先上下一个产品，可是我忘记了。OK， 那就像我讲了，今天的妆感是要那种很就是带有很光泽的，然后我觉得非常适合肌肤比较干的人。然后我要上的是这个 Revolution 的 Baking Oil， 它是算是妆前油。那你可能会听到说妆它不会让你整张脸看起来就是超级油的嘛，可是这真的不会，因为它就是专门设计要让你的妆感就是更加服帖。如果说你怕浮粉的人呢，你就是可以在你的妆前加，或是你直接加在你的粉底液都可以。我的用量就是轻，你看这样一点点而已，然后再一点点，就这样而已。OK， 除非你的脸到冬天很冷的时候是那种干到会脱皮的，那你可能就是在你上完保养品之后呢，你就上这个，然后在你脱皮的部分，然后稍微的用一点点把它按摩一下这样子。OK， 然后一样用手。那因为是这种油，所以我觉得就是你用手的话，它就是温度会让它比较好溶解，你知道吗？然后跟你的粉底液就是均匀的混合在一起，对不对 ，BB？你闻到香香的，对不对？因为刚刚那个妆前油，它是有带有那种柠檬吗？还是莱姆的味道？很香，对不对 ，BB？ 很香，不可以舔了。OK， 那给你们看一下，就是近看，就是你这样看，感觉好像我有上粉底吗？看起来好像没有自然的妆感，然后可是它又可以让你的肤色比较均匀。BB， 刚粉底都比较偏深，通常遮瑕膏我会就是挑比较白的，然后让我的那个就是底妆不会看起来那么深这样。可是呢，我今天要使用的是这个 NARS 的他们的那个遮瑕蜜，然后这个色号是 Custard Medium One， 这个我不确定够不够白，但是应该比刚刚的粉底还要再白一点。可是好像又没差，反正就是上在就是眼下的部位，然后还有鼻梁啊这里。哦，我忘记带刷子，就一样用手。其实我有一个小镜子，我怎么现在才用 ？OK， 我现在近看呢，我的底妆完全就是超级服帖，完全没有。很多时候可能你用到比较不好的刷子，或者说你刷子跟那个粉底其实相互配合的没有很好，然后你在刷的时候就会发现有一条一条就是有刷子的痕迹，你知道吗？所以说我这样上在脸上完完全全就是超级服帖。 Oh my god， 这妆感真的超棒的啊！我应该要拿刷子，因为接下来我要上蜜粉，我一定要刷子，等我一下，我回来了。刚也顺便呢去拿了我就是色号比较白的遮瑕膏，所以我想说上一点。那这个是 Revolution 我已经用到烂掉的 Conceal and Define Full Coverage Concealer， 色号是 C1。OK， 那假设说你的粉底就不小心挤太多了，因为手没有办法就是把多余的粉底给用掉嘛，那这个时候你就是可以用粉底刷稍微的轻轻的，就是再把你认为可能太厚的地方稍微把它点一点，那这样子多余的粉底就会被刷子给吸走了。对，可是呢不要就是这样子用，因为这样子用会把你刚刚已经上过的粉底都整个用掉了。那其实我蜜粉真的就是超级 boring 的，我蜜粉通常在用的就只有一个而已。对，那我现在用的是这个 Rimmel 的 Stay Matte， 然后色号是 Transparent， 就是没有颜色的那种。
然后我就拿这种超大的刷子，我真的觉得这刷子超好用的。这个是来自 BH Cosmetics 的 Vegan V1， 这个是他们素食者专用的，也不是专用啦，就是它这个不是用动物毛的那种。 OK， 然后你上的蜜粉呢也不要说就是上很多，然后也不要选择那种很干啊，或是说你要用 baking 那个都不要，因为今天要走的路线就是薄薄的妆感这样子。 Oh no， 我忘记带修容刷。好，那接下来要修容。那像这种比较就是比较有光泽感的修容，其实非常非常适合就是 cream contouring。它非常显色，所以你用量就这一点点就好了。这个我已经买超久，然后我刚开始是没有什么在用，可是最近呢，就是开始慢慢的喜欢用比较膏状的东西，然后我就会用像这种刷子，这种就是有一点圆圆的这种。这就是来自 Real Techniques 的 Deluxe Crease Brush。OK， 然后我就会沾一点点。你可以看到我刚刚在上这个部位，那我上这个部位的用意就是要让我的眉骨就是让它看起来更突出一点，因为我想要我的眼型是这种就是比较凤眼的感觉。然后呢，我忘记带修容，所以我就拿这个我的腮红刷，是来自 Kiko 的 Dark Treasure All in One Bronzer， 色号是2号 Medium to Dark， 是用比较浅的颜色就好了，因为我不想我的腮红刷弄脏的。这个是来自 Essence 的他们的限量版的刷子，然后它这个刷子都做的超美的，我有买他们的粉底刷，就是比较密，然后上面是圆的这种，然后还有另一个这种算蜜粉刷、腮红刷或修容刷都可以。它这很好用，因为它是有一点点稍微扁扁，就两边把它有一点压扁，可是它是那种就是比较散的那种，所以我觉得很适合拿来上这种粉状的东西。然后我要上腮红，腮红是 Burt's Bees 的Toasted Cinnamon， 那它这个颜色呢是偏橘调的，可是它不会太亮，像有些比较韩系的橘色腮红就真的就是橘色，你应该知道吧。对，然后可是它这种是有点就是偏看起来有点像修容的那种橘色腮红，我觉得这种是比较自然的。OK， 然后我也会上一点点在额头这里，然后上在我的鼻梁这里，我会就是把这个腮红刷稍微压扁一点，然后上在我的鼻梁这里啊，然后一点点在鼻头。不知道你们有没有看我大概去年吧，去年尾今年初的时候很爱画那个有点像小丑妆，然后腮红就上超重那种，对，这算是它的比较自然版，就是你好像就是有晒过太阳啊的那种妆感，你知道，晒伤感，可是没有那么晒伤，没有到晒红脱皮的那种。我现在出油状况也减少很多，我觉得跟我的保养习惯改变有很大差别，然后加上我刚刚的底妆也都是用比较不一样的方法这样子。我要用我很爱的这个 Essence 的 Make Me Brow Eyebrow Gel Mascara。 其实你眉毛要好看啊，最重要就是你眉毛要修得好。对，我可是经过了无数次就是把眉毛修得歪七扭八，然后是到后来就才真的是，我觉得眉毛是一个很难驾驭的一块，
OK， 那眉毛像这样呢还不够，因为我会希望说我前面的毛再多一点，然后我的尾巴呢就是再长一点，所以我会再使用眉笔，或是这个是来自 Essence 的自然心机眉彩梳，然后4号是4号，嗯，就是很酷，就是有3条啊，对，然后你就是这样梳，它会就是创造出那种好像是你自己的毛发。然后我发现你要梳的时候，你不可以就是这样子，你要就是拿有点斜的，轻轻的画，虽然很淡，真的很淡，你可能刚开始用就说到底有没有上啊，可是其实你就是轻轻的，然后稍微的重复个几次，有没有两边就有差。那尾巴的部分呢，会如果用这种的这种三条式的话呢，会有一点 tricky， 就是说你可能要练习几次你才会上手，因为它不能说你画太长，画太长就是感觉好像你的尾巴的形状都会被你搞坏了，所以你一定是要就是画一点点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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然后慢慢的画下去这样子。我想要再上一点这个染眉膏，眉毛就这样了。其实对我来讲，这还不是算很理想的眉毛的 routine， 因为我觉得还是花太多时间了。那眼妆我要用的是 I Heart Revolution 的Makeup Pigment Palette， 然后这个是他们的橘色调，叫 Dragon。这个呢，我有在卖，这个我有卖一盘新的这样子，然后还有另一个是粉色调的，然后它是超可爱的。它是来自英国平价品牌 Revolution， 他们旗下的支牌叫 I Heart Revolution 这样子。OK， 为了节省时间呢，我决定要来录音。然后我先拿最淡的那个淡咖啡色，拿大致的晕染刷，大面积的刷在我的眼窝，再拿偏深一点的红棕色呢，也是雾面的，然后再拿小号一点的晕染刷。刷在靠近我的睫毛根部的位置，然后用微稍微拉长，最后拿很小很小很小的眼影刷，然后拿一样是雾面的深棕色，一样是刷在靠近我的睫毛根部，然后眼尾拉长，再拿 Colourpop 的 Super Shock Shadow 叫拉拉，然后用手呢稍微的把它点在我的眼皮上面，然后增加光泽度，然后再来一样是拿深棕色画在我的下眼睑的地方，而且是靠近眼尾的部分，然后再来拿晕染刷把它刷开，再呢我要卷我的那个睫毛，然后拿两支睫毛膏，都是来自 Essence 的，一支是 Lash Princess 美睫公主 Sculpted Mascara， 然后另一支是好像是叫完美女伶吧。接下来呢，也是来自 Essence 的咖啡色眼线胶笔，画在下眼睑靠近眼尾的部分，然后还有上面呢，也一样在尾巴的部分画出一个小小的眼线，然后再拿斜角的眼影刷把它晕开拉长。OK OK， 终于我要上打亮了。OK， 这个打亮呢是来自 NYX 的 High Glass Illuminating Powder。然后4号是1号 Moon Glow， 你们有听到吗？真的太可爱了。它有点像膏状，可是它没有膏状那么湿。你不可以这样子，你吃过了你知道吗？每次骂他，然后又觉得心疼。有光泽、有光感的这种妆容，我觉得就是要有一个水嘟嘟、亮亮的那个唇彩。用唇线笔，我真的觉得没有唇线笔不行。偏偏台湾就是非常非常少唇线笔，可是呢，现在台湾有这个来自西班牙的3ina，对。我当初以为它是韩国来的，因为你知道，就是跟
3C 有点像，而且它的那个广告 model 很多都是用亚洲的 model， 然后就看起来很还蛮韩系的一个彩妆品牌，可是没想到它是来自西班牙。对 ，anyways， 哦，这个是他们的 The Essential Lip Pencil， 色号是409。然后这个是来自 Colourpop 的 Lipstick， 色号是叫做 She Bad， 这是他们的 Matte X， 算最雾面，就他们这一种笔状的唇膏里面最雾面的那种质地。刚刚的唇线笔颜色比较深，所以你在擦的时候一定要就是这样子，然后让两个颜色给融合在一起。好，接下来我刚刚讲要那种水嘟嘟的感觉，就是要有什么，要有唇蜜。那这个唇蜜是来自 Catrice 的 Generation Plump and Shine Lip Gloss， 色号是100号 Glowing Tourmaline， 不知道怎么念。OK， 那这就是我的 finish look。 那因为就是那边灯光我觉得不够好，来靠近窗户一点哦。然后我刚刚其实就是有稍微把我的唇妆给抿掉一点，然后再重新上那个唇蜜，因为我刚刚觉得这样上有点太厚了，所以其实你可以就是上唇线笔就好，然后再上那个唇蜜就好了，我觉得这样薄一点应该比较好。那你可以看到整个妆感就是非常的有光泽，可是呢不会很油，然后妆感非常非常服帖，非常服帖。对，那这个是没有办法的，所以你可以稍微看一下。然后其实这里有待加强啊，因为我不是在我平常化妆的地方化妆，然后就是灯光啊还有刚刚的那个镜子都没有非常理想。对，所以其实就是有些地方还可以再化更好，但大部分就是这样。我只是想要秀给大家，就是说我最近蛮喜欢的这个妆容。对，然后呢如果说你对刚刚的那一盘眼影盘有兴趣的话呢，我在我的虾皮卖场有卖一盘，很便宜，对，你可以去看一下。还有呢，如果你不知道的话，我自己有就是创一个饰品的品牌，我就卖耳环啊、项链跟戒指。我现在戴的所有饰品呢，几乎全部都是我们家自己的。对，然后这个有像这个爱心的耳环啊，其实这两个都爱心，一个是垂吊的，然后一个是这种耳扣式的，然后还有这个。我真的觉得这个超美，而且超简单，可是我觉得戴起来就是不会说太细，我觉得它的粗细度是刚刚好的，然后小小的这样，我觉得搭配任何衣服都很适合。然后这个项链呢，是真的是我觉得每个人都必备，如果说你是走比较欧美风格的那种，对，我觉得你像我今天穿超素的，我就搭这个，然后再搭一个，这是我们的天使金币项链。然后戒指呢是这个是新款，这个是 Coco Inspo， 是这种可以调节的哦，可以调节大小的。如果呢你喜欢这种稍微比较偏欧美简单风格的、啊、然后的饰品呢，欢迎去我的虾皮看看。然后还有一些彩妆品的话呢，都欢迎到我的虾皮去看啦。 OK， 那其实就是想要来分享给大家最近喜欢的妆容，还有我的饰品啊之类的。那如果说你们喜欢的话呢，帮我按个赞，然后也就是可以到我的虾皮去逛逛，就这样啦。然后希望我可以就是再找更多事情，然后来拍成影片，然后分享给大家。那我们就下个影片再见咯，拜拜。你要干嘛？他的脚踩在我的脚上。哇，你要入镜对不对？我好重，你要入镜对不对啊？你要撒娇，他撒娇了。好了好了，你看，好，好了，这样。
是他撒娇的方式，你们看，就是咬你的衣服，可是呢，有的时候会咬到肉，所以咬小力一点好不好？好不好？好可爱哦！不要咬到我的肉，盖子嘞。哦，在这，我真的很常就是盖子都不知道，才刚放哦，都不知道放哪去了。B B， 不可以这样子，很吵。尬白天，谁家的狗？自己家的。你一。